忘不了这个当年那恩人送给我们夫妻吃的糕饼，味道一模一样。惠子，赶快把惠子找回来，赶快把惠子找回来！一定是他，一定是他。做着糕饼的人，一定是当年送我们夫妻糕饼的人。 也就是带着你姐姐离开的人呢，什么？惠慈，乖，别难过了，你别难过了啊，乖啊。 如意，咱们走吧。 没事吧？没事，谢谢。
如心，你看你都累成这个样子了，还是换我来一会儿吧。没事妈，我没事。如意，你看没有你才是我此生最痛。请问，问什么呀？这房子现在都已经归我们了。哦，林家人搬走了，不住这儿了。哎，你早搬了。啊？那他们搬到什么地方去了？老子没管那么多闲事。都聋了是不是？我们老大不是说搬走了吗？就是，滚，滚，快滚，滚，滚，滚啊！爸，你怎么了？你没事吧？没事，谢谢。哎，这个线啊！哎，爸，来来来，老大，来来来，让爸，我们还是走吧。哎，小心点。您别着急吧。搬家迁移户口都是要依法登记的，到时候我们到户政机关查一下，应该可以找到这家人的。是啊，爸，这事儿咱就交给郑总管追查吧，您不要太费心了啊。只能这样了，也只能这样了。哎，来了，带走了，带走了。子，怎么了？别难过了啊，别难过了。唉，穷家难舍，故土难离呀。这孩子是舍不得旧家呀。哎呀，嗯，怎么了？咱们家后院的小果树，咱们忘了它。是去年念祖生日时，爸爸和我还有弟弟一起合种的。我要把他带走。哎，惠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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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妈，哎，程程都在这儿，我去啊。瑞，好，你别去，我去吧。那帮地痞可能还在，你回去不妥，我去吧。我帮惠子去，你在这照顾春姨。春姨，你先歇一会儿啊。啊，好，妈。哎，程程，你呀，千万别和那帮地痞发生冲突，知道吗？知道，知道了。哎，谢谢你啊，程程哥。不用咱们，让咱们早日跟姐姐团聚啊！爸妈一定会的。爸，你也别太担心了。我想，万一要是惠慈，她和姐姐没什么关系的话，你也不要太失望。惠慈，快停车，快停车！惠慈。惠慈，惠慈，惠慈，刘爷爷，刘爷爷，刘爷爷，您怎么会在这里啊？我来找你呀。哦，爷爷刚才去过你家了。这位是。他是长生叔叔，是我爸爸和妈妈最好的朋友。哦，这位啊是刘爷爷。
装店的老板。你好。你好，你好。六爷爷，您找我有什么事啊？哦，对了，慧芙啊，你送给刘爷爷的这块糕饼是谁做的？是我们家做的。你们家？你们家谁做的？我不知道，这块糕饼啊，我奶奶和妈妈都会做，而且都是一个样，味道也很相同的。哦，你能不能带刘爷爷去看看你奶奶或是你妈妈呀？刘先生。啊，对不起啊，请问一下，您找惠子奶奶妈妈有什么事吗？是这样，我们、我觉得这糕饼的味道特别好，我想大量订购一些，行吗？啊，好。刘爷爷要向我们大量订购了。啊，那太好了，我现在啊就去带您见我奶奶和妈妈。哎，好好。啊，对了，阿富，哎，你留着看车。是，老爷。你俩跟我去啊。哎，惠子，你不要小果树了。小果树的事没刘爷爷的事急啊。哦哦，对对对，走。走。来来来。都两天两夜没合眼，你难道是铁打的不成？嗯，可怜的孩子，苦命的孩子。沈怡，奶奶，沈怡，哎，奶奶，哎，啊，有人要向您订购大量的糕饼呢。是吗？刘先生，哎呀，哎，爸，哎呀，这使不得呀，啊，哎呀，你快起来呀，爸，起来吧，哎，爸，快起来，你快起来呀，这使不得，你这是干什么呀？刘先生，您是疯了不成？你怎么向春姨又下跪又磕头的？恩人呐，您不记得我了？您不记得我了？你是你忘了二十多年前的一个冬雪夜，您曾经在一个小镇的一条街上送了三块糕饼给路边三个饥饿的陌生人吃吗？啊，我不要你的钱，吃吧。谢谢，谢谢。你是那个？是我。您想起来了？您想起来了？太好了，太好了。奶奶，您认识刘爷爷啊？春姨。爸，难道这位大娘就是二十多年前带走姐姐的人吗？不，应该说是我狠心抛下了你姐姐，多亏这位恩人收留了她。是吗？大娘，你收养了我姐姐，是吗？
当年我们夫妻穷得三餐不济，养活不了自己的亲生孩子，不得已将孩子留在路旁，我们俩在暗中瞧着你好心慈悲地收留了他，我夫妻惭愧惭愧呀、啊、不知道那个孩子他现在在哪儿？死了。什么？你说什么？你说什么？那个孩子早就过世了。什么？什么？你说什么？这死了？死了？哎，爸，我的孩子！哎，爸，爸，爸，你别这样，爸，快起来！我害死了他！起来再说啊！爸，起来！我害死了他！是我害死了你的孩子，求你了，你别这样，爸，保重身体呀、啊。是我害死了，我和姐姐一定代替姐姐好好孝顺您的。是我害死了他，身体要紧，爸，您要保重身体呀、啊。我害死了他，我对不起我的妻子，我对不起我死去的妻子啊。有什么话起来再说。好了好了，我开心，你就别再难过了。我实话告诉你吧，那个孩子他没死，他还活着呢。你说什么？他没死？是，刚才我一时自私，一时心急，我怕你们将他带走了，所以骗了你们。那个孩子他还好好的活着呢。他还活着？他在哪儿？他现在在哪儿啊？我妈妈如意林姑娘，你就是惠慈的母亲？嗯，她就是我妈妈。真没想到你竟然是惠慈的母亲，日前的误会，请你原谅。他呀，就是你们要找的人。他就是二十多年前的那个冬夜，被你们夫妻遗弃在路旁的那个女孩子。亚琴，亚琴。亚青，亚青，亚青，我的孩子，我的孩子，我的孩子，我。如意，如意，这个人是谁？我绝不承认这人会是我的生人，我绝不，我绝对不会。亚青，我是你的亲生父亲，我是刘秉贤。亚青。你听我说，谁是雅琴啊？谁是雅琴？我叫林如意，我叫林如意，我姓林，我不认识你，我不认识你，我不认识你。雅琴，你奶奶，我妈妈是刘爷爷的孩子，是刘爷爷的女儿。是，是的，是的。刘爷爷是你妈妈的亲生父亲，也是你的外祖父，你的外公啊。妈，刘爷爷是我的外公，你为什么不认外公？你为什么不认外公？他不是你的外公，他不是你的外公，他只是个路人，他是个路人，是个路人。姐，要亲。我不认识你，不认识你，我不认识你，不认识你。妈，如意，妈妈，姐，雅琴，哎，你们别跟过去，就让他们父女俩单独的待一会儿吧。
让他们父女好好的聊一聊。如意心肠软，又明事理，他会原谅刘伯伯的，会原谅他的。你说什么？刘炳贤？刘炳贤他来过这儿？是啊。幸好我认识他，他不认识我。他这刘老头来这儿做什么？哦，说是要找林家的人定制糕饼。原来他只是来找林家的人定制糕饼。我还以为我千算万算用尽心机，居然还会有失招。看来老天爷是帮我的，让我早一步逼走林家的人。看来老天爷是帮我的，老天爷是帮我的。是是。雅琴，不要过来，你不要靠近我，不要靠近我。我说过我叫林如意，我叫林如意。你的女儿已经死了，在20多年前的那个风雪夜就已经死了。雅琴，不要过来，你不要过来。你回去吧，回到你的大宅子去。我没有这样的福气，我的命里没有那个福气认你这个大富翁。雅琴，请你走开，你走开，你不要过来，你走开，走开。孩子，原谅我，请你原谅我。只是个卖糕饼人家的孩子，在我的记忆中，我也只有一个卖糕饼的母亲。在我的记忆中，不管我冷我热我饿我病，也只有一个卖糕饼的母亲一直在我的身边陪伴我，照顾我。我就跟着我卖糕饼的母亲，三年，我们每天起早摸黑，挑水、磨粉。为什么？为什么在我的记忆中，为什么在我的记忆中，就从来没有见过你？我想起来了。我们见过的，我们初次认识的时候，你指着我斥骂我，你骂我是你家的娼妓，骂我是你家的娼妓。刘先生，你记得吗？你都不记得了吗？刘先生，你都不记得了是不是？幸亏老天爷疼惜我，老天爷他没有让我这个从小就失去了双亲，没有亲生父母的孩子沦落成为娼妓。刘先生，你请回吧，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不要再来打扰我，不要再来打扰我平静的生活。我求你，雅琴。怎么在哭呢？
你应该高兴才是嘛，能和亲生父亲重逢，你应该感到高兴才是啊，如意。像我从小就没了父亲，想念父亲，也只有偶尔在梦里头才能够模模糊糊地见他一眼。我是多么希望有一天父亲还能够出现在我的面前，所以长生哥羡慕你，真的，如今还能有个苦苦找寻你的父亲，难得，如意，真的是难得啊。如意啊，长生说的没错，你应该体谅你父母当初的不得意。妈要你想一想，如果当年换成是你，你会怎么做？如果你和文祥穷得三餐不济，根本就没有能力同时养活两个孩子，你会怎么做呢？啊？外公他还告诉我，他们那时候穷得连自己儿子生病了都没办法带他去医院看病。外公他还流着泪告诉我，被他们遗弃的孩子一定会比留在身边的孩子过得好，因为他们真的太穷了，他们真的太穷了，因为送走的孩子起码不会饿肚子，而留在我们身边的孩子却不一定能吃得饱啊。孩子，原谅我们吧，当年遗弃你，我们比什么都痛，比什么都痛啊。请你原谅我。你爸，谢谢爸。孩子，原谅爸，都是爸的错，是爸爸的错，请你原谅我。爸，你快起来，快起来呀、啊，爸。姐，爸都向你落西了，你还不肯原谅他吗？你真的还不肯原谅他吗？如意，回来吧，爸现在有钱了，爸可以如果你真的不肯原谅爸爸，爸爸求你原谅你的母亲，不要让他的在天之灵永远的对你愧疚。当年是爸爸犯的错，遗弃了你，你母亲摧心裂肝的痛啊，这一切都是爸的错，请你原谅他，原谅你的母亲。
原谅爸。本县的首富刘秉贤，没错，刘秉贤刘老爷呢，就是如意的亲生父亲，而且还是他主动找到了如意，吉儿特别高兴，因为刘老爷要把如意、如意的孩子们还有春姨都一块接回去住，太好了，真是太好了。哎，你不是湖州的吧？我怎么可能是湖州的呢？那妈，你点点看啊，我跟你借的钱都在这儿，现在已经用不着了。春姨呢，就把这些钱还给了我，我马上如数的交给您啊！真没想到，真是万万没想到，如意竟然会是大风的女儿啊！是啊，谁会想得到呢？那你可得加把劲儿了。哎呀，我正在加把劲儿啊！哎呀，妈说的不是这个意思，妈是说，你不是从小就喜欢如意吗？你只要能把如意娶进咱们家，那光是女方的嫁妆就能让咱们家富起来。哎，要是日后啊，如意再继承刘家的财产，哈哈，那么本县的首富不就是咱们家了吗？你说是吧？我，哎呀妈，你怎么有这样想法？这是要不得，您知道吗？况且之前您不常说如意是扫把星吗？你现在怎么会妄想要人家当你媳妇儿呢？哎呀，还不是此一时彼一时嘛。跟你说吧，要想把如意娶进门啊，嘿嘿，那是绝对不可能的。怎么不可能啊？你是近水楼台先得月，你比谁都有机会。哦，是吗？是啊。哎呀，哦，长生，你去哪儿啊？刘老爷呢，给了我赎当的钱，我现在赶紧的跑去当铺把咱们家传家宝赎回来。哎，长生，长生，首富的千金，哎，这个媳妇啊我要定了。咱们刘家呀是地方首富，左口袋能买风，右口袋能买雨。哦，林太太，你要是肯依巧生的意思，林家这些旧家当就别再珍惜了，丢了吧。需要什么我们重新买。是啊，林太太，咱们刘家什么都有，以前的旧东西就不用再留了。就是，哎，小芬，一会儿把它扔了。不不不，先别扔，先别扔，那些东西啊有许多的记忆，一时舍不得扔，咱等如意回来让他来做决定吧。啊，你好。奶奶你看那里。哎呦，哇，这里真漂亮。来，这还有啥？阿福，回来了。走吧。哪来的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是啊，这些东西是老爷女儿家的东西。老爷的女儿？你在胡说什么？老爷哪来的女儿？总管有所不知，老爷他已经找到了离散多年的亲生女儿了。你说什么？你在胡说什么？我是说老爷他找到了离散多年的亲生女儿了。老爷找到他女儿了？他女儿回到咱们家？那倒还没有，老爷的女儿先带着老爷往医院探望老爷的外孙去了，但是老爷女儿的婆婆和老爷的外孙女儿已经先随少爷少奶奶回到咱们家了，刚进门呢。要是没事我先忙去了。啊，变成这样。
这样的，这下惨了，这下真的惨了。生龙，生龙，啊，那是你啊，家东少爷，你急着找我们家少奶奶啊？是，我找她有点急事儿。啊，少奶奶和少爷正在府中招待客人呢、啊。要不然这样好了，你先到偏厅稍候，我马上去通知我们家少奶奶。啊，好，那就有劳了。我往后花园走走，我在那儿等她啊。你见到她就说，我有急事找她。啊，好的，请跟我来。麻烦了。来到我们家之后啊，就不要客气了，有什么需要呢就尽管吩咐、啊、千万别跟我们客气啊。哎，惠慈啊更是我们家的小小姐，想要干什么想要做什么尽管告诉舅舅，哎，或者啊告诉舅妈，让我们帮你啊。谢谢舅舅，谢谢舅妈。哎，惠慈啊、等一下呢我再带你到花园走走怎么样？好。你哥哥说要见你，他说有急事要跟你说。哎呦，就这件事啊，那还鬼鬼祟祟的干嘛？哎，不是，我是怕你哥哥有私心话要跟你说，不愿让少爷知道，所以。你胡说什么？我和我哥哥有什么事情不能让志谦知道的？是。我跟人呢？请跟我来。妹妹，你可来了，我找你找的好苦啊，你知道吗？对，昨天跟你说的那3000块钱怎么样、你找我就这事儿啊？哎，别，小双、这次你一定要帮哥哥的忙。哎，哥哥喜欢上一个女人，他现在有困难，哥哥得帮他。哥喜欢的，哥想娶她做妻子、你说什么？哥哥有喜欢的女人了？怎么从来没有听你提起过呀？你告诉我是什么样的女人啊？说呀说呀。是风尘女子。不是，人家可是正经姑娘，她是开糕点铺的，叫林如意。林如意，她不就是志谦失散20多年的亲姐姐吗？志谦的亲姐姐？啊，不会的不会的，真的就是志谦爸爸找了20多年的亲生女儿林如意，叫刘雅琴。你说是刘老爷一直寻找的亲生女儿刘雅琴就是林如意？是的是的，他们呀刚刚相认了，爸爸刚把他们带回家。没想到没想到没想到志谦的亲姐姐是如意。太好了太好了，我呀说什么也要把她娶回家。你一定要把志谦的姐姐娶回家，这样一来啊，我们两家岂不是亲上加亲？对对对对对对，亲上加亲，亲上加亲。太好了。家东，你不要高兴得太早。你听到我们说什么了？是啊，不过前半段是我早就知道的事情。不明白你的意思。家东，你可是又来找我们家少奶奶借钱的？你们别惊讶，我是刘家的总管，也是老爷身边的得力助手，这家里上上下下大大小小的事我都必须关心和留意啊。是是，我早就知道你经常私下来找我们家少奶奶，而且还总是带着忧虑着急的神情，我稍加分析，你应该是在生意上出现了问题，来找我们家少奶奶借钱的。于是我暗中核查了少奶奶所经手的账户，竟然发现刘家的钱陆陆续续大约有10多万元的巨款，经由少奶奶的手流进了你公司户头和私人账户。你都知道了？你们放心，为了少奶奶和少爷的未来，这件事我不会告诉任何人的，否则老爷肯定是饶不了少奶奶的。那么
少奶奶和少爷的婚事就吹了。我实在是不忍心看见事情会演变成这样，我更不忍心见我们家少爷因为这样而痛苦万分，所以这件事我绝不会告诉任何人的，我一定会替你们保守这个秘密。谢谢詹总管，韩家东肝脑涂地，无以为报。这是我应该做的，谁叫少奶奶平日待盛龙这么好，盛龙理当回报啊。詹总管，这块金表您一定要收下，就算是我和我妹妹对您的一点心意啊，将来必有重谢，必有重谢。不可以，我不能收你这个。不，你一定要收下，一定要收下啊！对，收下。你要是不收下的话，我们就不放心了。是啊。那就谢谢了。哎呀，收下你这东西，就算是收了你们的好处了。我跟你还有少奶奶，咱们就算是同一条船上的人了。没错，咱们都是自己人。自己人。谢谢厚爱，该替你们保密的事盛龙是绝对不会说出去的啊。谢谢。哎，不都是自己人了吗，还说这些身份的话干嘛。是、啊、那咱们就心照不宣。心照不宣。不过有件事你跟少奶奶得提防。什么事啊？少奶奶将刘家的巨款偷借给你的事，咱们呢要是不小心的话，恐怕到时候想瞒也瞒不了多久。你说的是这件事跟老爷的女儿有关？老爷的女儿？女儿林如意。哎，惠子啊！哎，对了，外公，我弟弟念祖他怎么样了？好了，你弟弟见了外公啊，可高兴了。嘿，他叫我一声外公，挺精神的。医院院长答应外公啊，你弟弟再过几天就可以出院了。啊，是吗？真的？真的？是吗？太好了，你先让外公坐吧。来吧，好，坐。外公，来，快点。林太太，快点坐，到这儿来。哎，外公坐。哎，来，惠子。啊，谢谢舅舅。哎，外公啊，给念祖请了最好的医生，他们呢会给念祖做最好的治疗，相信念祖很快就可以康复了。还是娇娇在医院里照顾念祖吗？是啊，妈，娇娇和凯哥啊，他们还在医院帮我照顾念祖，因为他们知道我跟爸爸失散了几十年，现在终于重逢了。他们也替我很高兴。是啊，这两个人挺仁义，挺义气啊，是难得的好人呐。娇娇和阿凯啊，是两个很直率、很热情的人，这些年对如意、对我们家，更是有情有义，处处帮忙啊。我们真是欠他们太多了。那么往后，就是咱们回报他们啊。啊，如意啊，你告诉爸爸。咱们应该怎么回报他们啊？能怎么回报他们啊？爸爸，您先别想这个，娇娇跟凯哥他们都不是这种人，他们恐怕不会接受你的回报，更不愿意接受任何好处。是啊，可真是难得的侠气呀。哎，外公啊，你呀应该先帮帮我们啊。帮帮你们？对呀。你呀应该先帮我们把房子给赎回来。Thank you.
成空。知道吗？你知道吗？还是我只是